好，欢迎收看最在地的大新店地方新闻，我是周文轩，首先带你掌握今天的新闻重点。大新有线电视捐赠爱心物资给及时传爱慈善协会，让独居弱势的长辈们获得实质帮助。新北家福中心举办幸福推手有你就够活动，邀请社会大众认购家庭礼物卡，帮助弱势家庭。新北市政府在新店央北社会住宅成立身障复合型社区照顾服务据点，提供日照中心、小作所以及社区居住。台中新社能会推出四季行游程，邀请民众到新社感受四季不同的风情。今天的用心爱台湾，一起来认识投入有机种植的杨俊君。大新店有线电视在疫情趋缓之后持续进行爱心公益活动。这一次呢，我们来到了深坑区，捐赠了麦片、豆奶、卫生纸和口罩等多项民生物资给及时传爱慈善协会，希望能够让地方独居弱势的长辈们获得到实质上的帮助。虽然疫情趋缓，但在这段期间有不少弱势族群受到疫情冲击。大新店有线电视秉持回馈地方精神，善尽企业责任，11月5号上午来到了深坑区，由总经理王显生代表赠送了一批爱心物资给新北市及时传爱慈善协会，希望能够让独居弱势的长辈们获得实质上的帮助。今天我们来到深坑呢，我们透过那个及时传爱协会哦，把我们的一些民生物资啊，哦，那个麦片啊、豆奶跟卫生纸，哦，来送给我们这区域的一些独居老人及弱势家庭，哦，让他们哦可以稍微渡一下难关，然后也感受到社会的温暖。这次捐赠的物资包括了麦片、豆奶和卫生纸。大新店有线电视还贴心准备了口罩及口罩套，都是日常生活中会用到的民生物品。及时传爱慈善协会深坑据点站长金彦玲就表示，长辈们收到这些爱心物资都相当的开心。感谢大新店有线电视，就是愿意在这个协会，今年刚在深坑成立的时候就，捐赠了这么就是和长辈就是食用或者是使用上的物资，不管是卫生纸或者是无糖豆奶还有麦片，就是都非常和长辈的那个就使用度上了。然后像我上个礼拜还有最近就是陆陆续续送了一些给那些长辈，然后长辈他们的回馈都非常的好。随后大新店有线电视总经理王显生也特地跟着站长吉彦玲前往弱势长辈家中探访，并且亲自将物资送到长辈的手中。总经理王显生表示，今年因为疫情关系，社会各个层面都受到了影响，大新店有线电视从疫情爆发初期到现在的疫后都持续关心在地的需求，期盼能够善尽一份心力，让社会各个角落都充满爱和温暖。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深坑采访报道。新北家福中心为了要筹募所扶助的2100户家庭幸福礼物卡，让弱势家庭可以选购所需要的民生物资，在新店家乐福就举办了幸福推手有你就够起跑活动，邀请社会大众踊跃认购家庭礼物卡，用实际行动来帮助弱势家庭。今年因为新冠肺炎疫情影响，弱势家庭的生活更加艰困。新北家福中心为了筹募所扶助的2100户家庭幸福礼物卡，让弱势家庭可以选购所需要的民生物资、防疫用品、小家电等等，在新店家乐福举办幸福推手有你就够起跑活动，现场邀请家乐福文教基金会等家福友好企业率先认购家庭礼物卡，用实际行动帮助弱势家庭。非营利组织在这个努力当中，其实他面临到的挑战，那同时间他们带来了一些台湾上面的一些努力，所以我们很谢谢家福中心这一次，让家乐福可以一起参与这个所谓幸福推车的计划。足感谢您呢，因为有您的打拼，我们新北市很多很多的乡亲，很多很多的家庭，许许多多的小朋友，他们人生可以重新的出发。新北家福中心主委陈雪凤表示，这波疫情让许多家庭遭受到收入减少、无薪假等冲击，真的是雪上加霜。因此，希望企业、社会大众能够踊跃认购礼物卡，每人1000万元加入幸福推手行列，帮助这些弱势家庭采购物资度过寒冬。
很多人暂时没有工作了，生活很艰巨，他们更需要各界出钱出力来帮助他们，让他们度过艰困的疫情，让这些家父的孩子们能够安心念书，顺利求学。随后所有来宾与家父社工也陪伴弱势家庭孩子选购民生必需品，有机会可以挑选自己喜欢的鞋子文具，孩子们都相当开心。我觉得这次改来家乐福采购我觉得很棒，因为可以让我们家人可以一起有多一次的机会一起出来采买东西，一起相聚。因为爸爸妈妈平时都在上班，就很少，我们就很少一起出来逛街玩耍这样子。新北家福主任林孟平指出，一份幸福礼物卡代表着弱势家庭可以选择自己的需要，也能满足孩子们简单的愿望，因此期盼社会大众大力的支持，成为幸福推手，捐助岁末送暖礼物家庭礼物卡，达成募集315万元，赞助2100户家庭的目标。记者陈明、郑门琪新店采访报道。新北市政府委托第一社会福利基金会在新店央北社会住宅成立身障复合型社区照顾服务据点，提供日照中心、小住所还有社区居住三种服务，让不同障碍程度的身心障碍朋友可以获得多元照护。新北市政府运用公益彩券盈余分配基金，在新店央北社会住宅 A 栋1到2楼的空间设置了小住所、日照中心和社区居住，日前举行了服务启用典礼。新北市副市长陈纯进、社会局局长张景丽以及新北市议员陈英军等人出席参与，期许透过各项资源集中运用与结合，打造一个多元照顾的友善环境。我们的这个日照中心啊，我们的小住所啊，手作所以及我们的这个居住啊，就这个社宅的这个居住，其实它是对于不同程度的这些身心障碍的朋友们、青年们有一些不同的这个训练啊。位于新店央北社宅的身障复合型社区照顾服务据点，将委托财团法人第一社会福利基金会办理，当中包括了日照中心可以提供社区适应、文康休闲活动等等，另外小住所则结合了第一社企公司，让身心障碍学员可以进行简易装合作业，培养工作技能，同时还有社区居住服务，支持身心障碍朋友的日常生活住宿。我们基金会一直认为身心障碍的孩子或者成年人应该居住在社区里面，他们也应该在社区里面接受训练，也能够在社区里面工作然后居住啊，这些都是对他们来说在很多的机会不容易有的机会，他们可以在社区里面这样生活。第一社会福利基金会表示，这个据点未来也会结合新北市辅具中心和第一社企公司进行简易二手辅具清洁消毒，提供给经过评估有需求的民众。另外，新北市社会局期许借由完善的照顾资源服务，让身心障碍朋友可以达到在地就养、在地乐活的目标。记者杨邦友、张芳琪新店采访报道。文山农场和台中市新社区农会合作，一同推广漫游新社世纪型游程，将带领游客走访新社休闲乐活店家景点来参与 DIY 活动，并且推出采果尝鲜农村体验，希望让游客呢能够悠游新社春夏秋冬，感受世纪不同的面貌。将酸酸甜甜的酱汁与杏鲍菇、小黄瓜、红萝卜等凉拌菜充分拌匀，就成了一道爽口的泡菜。想要知道好吃的秘诀，现在只要走一趟台中新社就可以自己 DIY。 台中市新社区农会为了推广四季型游程，与文山农场举办记者会，包括立委江启臣、新北市农会总干事杨栋梁都特地到场帮忙行销。现在地区的这些农特产，大家拢看得到，包括头拄仔咱做到的这些，这只是一小部分啊。那我觉得新社更多的是美景啊，美景当然要靠各位亲自去了。所以为什么我们希望推销观光旅游，就是希望这个必须要你亲自体会，没有办法把风景宅配到你家了。除了
基本的菇菌类哦啊，刚才我们吃到的香菇也好，或者是那个杏鲍菇也好，或其他的菇类呢，在新社算是数一数二哦，在全省里面非常有名。新社区农会总干事龙文正表示，新社一年四季有多变的风情，不管是新鲜蔬果、美丽花季，或是秘境赏景，都相当值得游客探访。这次新社区农会就整合了区内抽藤坑以及马利埔两大休闲农业园区，推出四季行游程，将带领游客深入新社深山秘境。活动结合了乐活店家景点 DIY 活动，并且推出采果尝鲜农村体验，要让游客感受新社春夏秋冬四季不同的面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文心兰也叫做跳舞兰，它就像好像一个小姐穿着舞裙在跳舞一样。所以说我们有的百合、文心、玫瑰，这个大概是我们主要的三个花卉。那果香的话，刚才我们杨总已经有特别介绍了，包括我们的枇杷，好，我们的高山枇杷海拔1000公尺，那是全国最高品质的枇杷。新社区拥有台中美丽的后花园之称，也是全台湾最大的香菇生产重镇，一年四季都有不同特色，让民众充分看见台中菇城之美。记者陈明、张曼琪新店采访报道。先让我们休息一下，待会广告过后，今天的用心爱台湾要带观众朋友来认识一位投入有机种植的杨俊君，我们马上回来。在家上网免行动，大新店宽频一居超大平宽 WiFi 6新时代上网，让你飙网有感，追剧顺畅。搭配高画质数位套餐，每月只要999，欢迎洽询2917-3939。家里开金属加工的杨俊君，绰号老 K， 因为对家业没有任何的兴趣，在5、6年前就开始从事小农工作。起先呢，他是选择传统惯性农法，却在过程当中意识到农药对健康的危害，直到母亲罹患直肠癌时，成为他投入有机农业的关键。恰巧遇到了市府提供后里有机专区土地，老 K 呢这时候就把握机会，积极耕耘生态富裕友善环境农场，他的产品甚至获得到绿色保育标章的殊荣。投入了一颗契机种子，以信念来灌溉，老 K 最终种出了一片属于他的希望之地。现在呢，赶紧来看看今天的用心爱台湾。最主要就是想找回让我儿时的记忆啦。以前我们可能在水稻田啊，我们可以看到泥鳅啊，可以看到鲫鱼啊，对。现在可能就只能看到福寿螺，什么都没有，甚至连福寿螺都杀光光，对，就毫无生态可言了。这样长期下来，事实上对台湾的环境啊、土地啊来讲都是比较不好的。刚开始在学的时候是学一般的惯性农法，
有些时候不得不使用一些比较毒的一些农药，那过程中发现到会觉得身体不舒服啦。那时候也一直有食人风暴的新闻嘛，最后可能就觉得说，哎，我是不是可以自己种一些所谓健康的东西，吃得安心的东西。当初妈妈罹患癌症，听到就是晴天霹雳啦，怎么就一个这么养生、这么注重饮食的人会去罹患这种东西？从头到尾我都有跟嘛，甚至就自己照顾，然后在医院，当然我也去问医生。事实上，在我们学习农业的这个过程当中，也很清楚地了解到这些化学农药几乎都是致癌物啦。也因为这样，让自己更想要从事这个有机农业啦。初期在种植的时候，确实遇到蛮多的问题，可能就是虫害啊、病害啊，那才在想说，是不是从最基本的生态营造，甚至说土壤的改良开始做起，然后才开始的去整理这个生态池，在里面赋予一些鱼类。反正万物大概都脱离不了就是阳光、空气、水嘛，这三大元素。所以一个有机园区没有一个生态池或者是水池的话，这些所谓的益虫啊，或者是两栖类，它是没有办法在这边生活下来。可以，真清冰啊，这样呢湿度差不多啊，去到人客遐拄啊好。种玉米以前大家拢讲番麦真毒啦，它可能都也可以做侪去毒农药，所以最大的差别是我们可能更好吃、更鲜甜。再来就是说我可能采摘起来，我皮一扒，我在现场我就直接可以吃了。经过家人生了这场重病之后，事实上对吃的是还蛮要求的。其实大概在吃什么物件，我想想讲，哎，这东西安不安全？因为毕竟我们自己也是消费者。当每次在种作物的时候啊，就是至少能够创造它其他的附属的一个效益啦。除了说可以变成是一个可食地景之外，农民也不损失嘛，就是还不会可以采收。那我本身自己也爱吃瓜子啊，但在吃瓜子的时候，还是都会想到一个问题：这些瓜子到底来源是安不安全的？所以有时候就是为了吃而种，也许可以去开发成产品，也许可以自己吃这样。一刚开始来这里耕作的时候啊，周遭的农民都不看好我们啦，因为讲啊你种袂起来啦，哈侪人伫遮根本都是种到一半都无法度啊，冻袂掉啊，然后他可能就有很多的局限。最大的成就我就觉得，也许我比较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面。我刚刚每一批作物，他只要让我种起来了，种好了，我觉得这土让我改到就几乎什么都能种，我觉得这是最大的成就啦。这也就跟我们的顾客一样啦，我们就把他这样当作家人在看待啦，就是。每一次我们将这些采收的东西，就是可能销售出去，那我们都会问说：“哎，你觉得这次的品质可不可以？”那其实几乎九成以上都是回复都是好的啦。紧接着，让我们来看看 Bovea 提供哪些地方上的活动讯息。现在申办依据光纤上网加 WiFi 6指定方案，每月999元起，再享 AI 居家防护服务，速洽2917-3939。一起为运动员加油 ！UniGym 互动体感健身提供30套线上运动课程免费使用，体验身装速洽2917-3939。公费流感疫苗10月1号起开打，请符合条件的民众携带健保卡、身份证等相关证明文件，前往卫生所或是合约医疗院所接种。前往前请先上网或电话预约。110年度青年租金补贴受理申请，从11月1日起至30日止，各类名额共1000名，提供每月最高3000元、最长12个月的租金补贴。申请资格条件及应付文件等相关规定，请上新北市城乡发展局官网查询。
新北市都会西区原住民族家庭服务中心启用，地址位在新北市乌来区环山路82巷98号3楼，提供原住民家庭福利咨询、关怀辅导、权益宣导以及社区讲座等服务，洽询电话2661-6082。以上用到的新闻内容，民众可以扫描画面左手边的 QR Code 订阅大新店的 YouTube 频道，又或者是到我们的脸书粉丝团以及官网上查询点阅，欢迎民众可以多加的利用。我是周文轩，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会。